每年4月份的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是许多国高中运动选手验收成果的好机会，而这次划船的项目，3名高中勇夺了4金1银2铜，优异的表现超乎预期，让全校的师生都相当的开心。才刚比完全中运，3名高中划船队的选手依然持续的练习。这次大家在全中运的表现超乎预期，夺下了4金1银2铜的佳绩。这一次表现算是蛮优异的，就超出我们的预期目标啦。总共已经达到4金1银，然后两面铜牌的这样子一个佳绩，也是新北市所有划船项目的里面是算是最好的一支队伍。这几年下来的时候，我们的团队的精神凝聚力会比人家来得强。对，因为我们学生其实条件都没有相对人家来得好。这样子13年跌跌撞撞下来的时候，我们觉得心理建设跟体能或一些活动跟游戏来加强学生的凝聚力。对，然后在这一块，我觉得是凝聚力让我们学生想要去争取这一块金牌。对，所以我们才会有造就今天的这些的表现。好，出发喽！那就看起航之后，速度带起来，然后带起来之后要转换途中的一个效率。这次包括高女组4人双奖以及国男组4人双奖都拿到金牌，但是大家坦言赛前其实状况不太好，好在后来都能及时导正。4个人有时候会蛮不合的啦，但是我们也努力去做调整，我们到比赛中段我们才去努力做调整，就是才会有今天这样的成绩。赛前4个都蛮不专心，所以就被教练抓去骂一顿，骂一顿之后头脑就清醒过来，就是滑得比较好。我觉得主要还是气氛吧。虽然之前练习的时候，我们整个4个人的气氛没有那么好，因为会一直因为一些动作跑掉之类的，就有一些小争执。但是在比赛过程中，我们有互相打气、互相加油，然后喊声之类的，整个气氛就很好，力量就有上来。赛前会去东山河，然后训练假日2天，就是训练一些技术，然后再加强一些合力度，还有力量的配合。这是很关键，我觉得是彼此都很相信，就是大家都很心有一致。能够在全中运有如此优异的表现，也激励了全体队员，希望将这股士气延续到7月份的亚运资格赛，届时能有机会代表台湾到国外参赛。记者高清峰、林景瑜、泸州采访报道。